大家好，我是麦克，今天给大家来继续分享赛斯书健康之道的第4章的第1部分。那第4章的标题是心碎的人、无心的人及医学技术。那我们从第1节开始第4章的第1节就是1984年3月23日这一节。星期五下午4点，昨天晚上珍没有打电话，他仍有点沮丧。说自从服用杰夫开的这个晚间药物之后呢，他睡得就没有那么好了。珍戴上眼镜，他在读3月19日和3月21日的大部分的课，读得还不错，因为赛斯建议他要多读几天就3月19号的那个课那个内容确实说得非常好然后在3点10分的时候呢，珍说他刚由赛斯处得来本书的第4章的标题，很显然他必须达到某个程度的幸福才能得到他的资料这个很有意思，就是他必须得开心快乐到一定程度才能跟赛斯链接上。他的赛斯之声很好而且有多次停顿。他说现在再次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赛斯午安他们说，他说我们将继续我们的口授。现在我们看他的正式的内容他说许多精神科医生以及心理学家现在都觉悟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他们无法充分帮助一个心理失常的病人，除非连他的家族关系一同考虑如果不把他的家庭问题一同考虑他的这个问题很难得到根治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确实是我们现在包括孩子的问题也是一样，很多这个家长带孩子说孩子有问题其实我们都要求这个家长和孩子一起来解决。包括我们这个夏令营的这些活动，包括我们很多的这个学校的教育活动我们都是需要家长参与进来的家长的参与尤为重要如果家长不参与这个光想解决孩子的问题是解决不了的。很多时候家长的问题解决了，孩子问题自动就解决了同样的概念其实也适用于肉体疾病，他现在其实用那个举例子，他说你的肉体也一样。不过呢，这个概念可以被带得更进一步，因此一个健康不佳的人应该被医生连同他的家庭关系一并去看，也连同他的环境关系一并去看这是确实的这个概念其实咱们中国中医早就是这样子我说了很多次，我希望大家能够重视这一点。赛斯在这里头再次强调，你不能光说你肉体的疾病的问题，你得看你生活在一个什么样的家庭环境里，和你生活在你的什么样的一个周围的环境里面。所以说中医他看病都去你家里看病一个原因就是那个时候古代他没有像现在有医院他不是不建医院，他是不想建医院医院这个东西不是什么好事情按照西方人的观点来说，是个人类伟大的发明，可以极大的解决问题等等等等。它的进步的意义当然要非常值得肯定，但是它的负面的作用仍然非常大。它把所有的病人都放在一起会加重这些病人的症状反而不利于他们的健康恢复或自我疗愈所以说这个医院本身是有它的问题的关于未来医院的点我们已经探讨过好了，关于这一点我们先暂时不展开讲然后呢，我们要明白的一点就是一个人的身体上的疾病和他的外在环境和他的家庭关系都有一定影响，甚至他的这个跟单位同事的关系都有影响。当然旧时的家庭医生了解病人对家庭成员与对环境的敏感，而他们常常感到一种活生生的同情和了解，那是现代医学往往仿佛忘记了的这段话说以前在欧美是有家庭医生的，现在也有这个家庭医生对这个人的了解要非常的充分，他其实是了解这个小孩子从出生开始，他就在给他看病，他对他的父母对他甚至父母的父母都比较了解，对整个家族都了解，所以他对家庭的环境特别了解。所以当这个人生病的时候，那这个医生其实是有很深的同情和了解的。那这个呢是有助于这个病人的或者是这个身体不健康的这样的人的一个康复的。而我们现代的医学早已经忘了这一切我们不再关心这些问题，我们直接拿仪器来检查他的身体
啊，我们用检查结果来说啊，他得了什么病？就是我们已经不再去关心他的环境了啊。不过呢，我讲的是与环境的一个更深的关系啊。再次说，我讲的不是一般的这个环境，而是跟环境更深的关系，以及与健康和疾病有关环境之象征以及实际的面向啊。再次说，环境只是一方面，我现在讲的比这个还要更深远一些啊，是指的你的心理的环境，是指的你的精神的环境啊，是指的你的心理的问题啊，不仅仅是外在的环境啊。再次说，我讲的要比那个更深啊。再次告诉你的是下面这段话啊，他说：“你对自己的身体，你对自己的心智，你对宇宙，以你在宇宙中的角色，你与家庭、朋友以及环境关系的想法，全都与你的健康状态、你的幸福感或者你的不适感相连啊，就是如此。”这句话他说的很清楚啊。就是你跟宇宙的关系，你跟自己身体的关系，你跟你自己心智的关系啊，等等等等，你对自己角色的认同，你和家庭、朋友以及等等周围环境的关系啊，它决定了你的健康与否，你的幸福与否啊，或者反过来说，你是否感觉不舒服啊，感觉不适啊。这个不适啊，其实在英文里头就是生病的啊，就是跟那个疾病是一个单词啊。在下一章里，让我们更明确地看到，在你的心智、你的身体和你的环境里的象征的重要性啊，就这些象征的重要性啊，你要明白啊。所以说呢，第4章的标题就是心碎的人、无心的人以及医学技术啊。他说你可以休息一下。在4点12分，珍饮了一小口水，他说赛斯的这一章的名跟他今天下午稍早从他那儿得到的是一样的。在4点20分继续，带着许多的停顿。然后他接着说，现在现代医学大半视人类身体为一种机械的模式，就像汽车一样的东西，不时的需要进修理厂去检修一下，就如一辆车在一条装配线上被组合起来。因此身体也是被视为自然的工厂里的组合起来的，非常有效率的一个机器。如果所有的零件都在其适当的位置，而且运转得很顺畅，那么这机器应该像任何正常的汽车一样，给你最佳的服务，就是它会正常的运转啊，或者看起来啊，仿佛应该是如此的。他说，现代医学把人当成一个汽车啊，或者一个机器一样来看待，这是一个非常怎么说，就是这种传统的机械观啊，包括我们对宇宙也是一种持机械观。我们对人的身体也是机械观啊，非常的幼稚可笑啊！就是我不知道我们的人类的这个机械观是从哪里来的啊？机械啊，作为其一种存在的形式，只是大自然和宇宙的一种啊特殊的形式而已。结果我们人类会把机械的这个原理应用到世间的方方面面啊，认为世间的一切都应该像机械一样精密的运转啊。各部门啊，各组件、各零部件啊，这非常的幼稚和可笑的一种想法啊，就是像小孩子一样，就像一个儿童突然明白了这个世界啊，原来是积木、是乐高可以组成世界任何的形状啊，他就认为这个世界全是由乐高这样的组件组成的啊，这非常幼稚和可笑的。可是我们的现在科学家就是这么认为的啊。他说，我们这个现代医学对人的身体也是这么认为的啊。你的身体由各个器官零部件组成的，哪里坏了修理修理，把哪儿修好了就行了啊！这多么的可笑啊！他没有想到人的身体跟我们的环境、跟我们的思想、跟我们的家庭关系啊，都有密切的关系。他说：“可是呢，所有的汽车零部件都是独独为其运作负责的，只要它有负责的驾驶啊。”他说，可是每个零件只是单独为零件负责，比如说轮胎就为轮胎负责，轴承就为轴承负责，对吧？那他总得有一个好的驾驶员为他整体负责啊，对吧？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人的意识对身体健康的重要性，你不能说这些零件都好了，那个车就好了呀。我们传统观点就是这么认为的啊。其实对一个车来说，
和我们人来说都是一样的啊，需要一个好的驾驶员啊。然而，在身体之种种不同的部分之间，却存在着隐秘的关系，而各部分本身几乎无法被视为是机械性的，而它们每时每刻都在变。塞斯直接跳出来啊，直接反驳他啊。首先，第一，人体的各个部分之间是有着我们人类现在还没有发现的隐秘的关系啊，就是我们各个器官，我们的各个循环系统啊，这个血液系统，什么各种所谓的人类现在对现代医学对人身体的认知啊，是非常的不完整的啊，算是不完整的，它有很多的隐藏的部分，或者是我们人类不了解的部分都不知道。这是第一个。第一个，它就告诉我们，人体的各个器官不是像汽车零部件那样简单的组装起来的，它们之间的链接非常复杂，而且非常的隐秘啊，根本就不是你看到的那样子。这第一点他想说的。那关于这部分，其实我们在中医里头啊会阐述的更清楚。它通过经络、气血运行啊，这个怎么讲？我不知道怎么来形容它啊，就是这种内在的平衡，就是内在小环境的和外在的这种，就是人体和自然的这种双平衡啊，双重平衡啊，或者是那种内外平衡啊，才是一个核心。所以说远超于西方医学啊对人体的理解，所以说它是有很多我们西方医学不了解的这种平衡关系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按照西方把这个人的五脏六腑啊，不是按照这个中医把五脏六腑啊，这个木火土金水啊怎么来运转，然后这个运化啊，包括三焦这个之间的这个上焦、中焦、下焦的运作啊等等啊这些东西啊。关于三焦这个东西，其实是后来啊现代医学才发现它确实是一个重要的器官啊，以前我们人类不认为它是个器官啊。好了，我们不展开讲这个医学之间的问题了啊，我只是告诉大家它不能像被汽车零部件那样看待，它不像那么简单的组装几个螺丝拧在一起的啊，它们之间的连接远超于我们的想象啊，这第一个。第二个啊，它们每时每刻都在变，这种链接还在变啊，这两个复杂性就导致了人的身体的复杂性啊，不是现代医学所能理解的。他就举个例子，他说我们的心脏常常被描写为一个能量的提供站啊，我们现在医学就认为心脏提供所有的能量啊。而最近的科学技术发展而言，有各式各样的心脏手术可以来做，甚至可以用心脏移植。在许多的案例里头，纵使当心脏经由医学科技修理了、修复了，同样的毛病也会在后来的某一天突然发生，或者病人恢复了，却成了一个不同的、近乎致命的或者致命疾病的牺牲品。啊，他说心脏的手术，如果你不解决它的根源的问题，你只是借手术啊，单纯的外科手术来解决的话，那这个病人很有可能会突然再次发作，因为他那根儿没去掉。啊，这就是西医啊和中医之间的一个分歧。中医主要是治根源，西医主要是治它这个表面的器质性的这种变化、病变。啊，这是他们之间的这个区别啊，所以说你就大概知道了啊，这是他们知道的这个问题了。对，啊，他就是告诉你啊，就是有些人恢复脸没有啊，他说啊，他有可能会他这个说的就是你可能会再得另外一种更严重的疾病啊，或者是就成为某种疾病的致命疾病的牺牲品了啊。无论如何，事情并非永远如此。但当这样的一个人真的完全复原而维持着良好的健康，那是因为信念、态度和感受都有一个较好的改变。他说不是说每个人做了手术之后都不好，他说不是这样子啊，不是这个意思，并非总是如此，不是这样子，有的人就好了啊。他说那些好的人并不是因为医生的手术把他治好的，是这些人他们在信念、态度和感受都有一个比较大的改变啊，他们在改变变化了啊。换言之，因为病人自己重新获得了活下去的意志，因此
此人再度是有心了。就是这个人啊，他的信念改变了啊，他的态度改变了，他的感受改变了，他有继续活下去的信心和勇气，也就他有了活下去的意志。那这个活下去的意志，就是相当于说我们这个人有心了啊。他用心脏病来举例子嘛，而那些得心脏病的人，或者因心脏病而死去的这些人啊，用赛斯的话说是他们是无心之人。就是他们没有继续活下去的这个意志了。心脏的表现啊，心脏病的表现，只是一个外在的啊具体的具象的表现，而本质上来说，是他的心理出了问题啊，是他的那个心，不是心脏的心，是另外的那个心，他那个心出了问题了啊。如果他那个心不出问题，他这个心脏不会出问题啊。我们所有学过中医的人都知道。心脏是不病的啊，心脏是这个五脏的之官啊，是这个所有的五脏六腑的这个首领啊，他是官，他自己作为这个各脏器的官啊，他是不病的啊，心脏不病啊，没有人心脏自己不会得病的。为什么不得病啊？因为它就像一团火一样，它是个纯阳之体啊，它就永远在这个就是这个乾卦里啊，就像那个。八卦里面那个乾卦是一样的，它永远是一个纯阳状态啊，所以说它不会得病的啊。但是确实有人心脏得病，对，为什么有人会心脏得病啊？它的根源啊，本质上来说啊，就是他的信念感受啊有了问题，他对活下去这件事情啊失去了这个怎么说？失去了动力，或者失去了这个意愿。再次就说啊，这些人光靠做手术是没有用的啊，他必须得有活下去的勇气啊，活下去的意志啊。然后口授结束了，在4点36分继续啊。对，他说咱就说了，他说许多心脏有问题的人，觉得他们对自己生命已死了心了啊。如果你对自己生命已经死了心了，你的心脏就会出问题。他们可能因许多理由。他们可能因为许多的理由任由的任一个而感觉心碎啊。他们可能随便找一个理由就觉得自己心碎了，觉得表面上其实已经心碎了，但是他的底层啊是有这个心碎的这种想法，但是呢他会找一个理由，比如说失恋了呀，什么破产了呀，这个生活不如意啊，什么家庭关系啊等等啊，他会找一个理由啊，只要这个理由一来，好吧，正好心碎啊，心碎的要死。而本质是他其实对自己的生命已经死了心了，他们可能觉得自己是无心的，或者想象自己是如此的冷酷，以至于他们真的借死心来惩罚自己。或者他想象自己就是一个很冷酷的人啊，世界是个很冷酷，他用自己的冷酷来对待这个冷酷的世界，他说世界反来对我也不公，对我也不爱我，为什么对世界有好呢？我对他也是冷酷的，我对所有人都是冷酷的啊，因为你们对我也是这样子。所以这种用自己的冷酷来惩罚自己啊，来惩罚这个世界啊，会导致这种症状的发生啊。对许多有这种困难的人啊，在环境里加入爱，可能比任何心脏手术还好用得多啊。他说，如果我们碰到这样的病人啊，单纯通过心脏手术是解决不了他的问题的，我们要给他用爱来加以治疗会更好。比如说，你送给丧失亲人的人一只新的小宠物，比一位医生所救的免于心脏手术的人数要多些。他的意思什么意思？就是医生通过心脏手术来挽救的一些病人啊，挽救他们的生命啊，要少于那些因为失去了至亲之人而不想活下去，最后导致真的身体的心脏出问题的那些人。你送给他一只小宠物，他可能就把自己的爱得到了转移，或者能感受到了他跟周围环境之间的爱。当他感受了爱以后，他就有活下去的这个心，他就变成有心之人，他的心脏就会自动的开始疗愈和痊愈。他说这样的治好的人远多于医生通过手术治好的人。
换言之，在环境里的一个爱的转移、爱的移植啊，他用的是移植手术的意思啊。我们知道心脏有移植手术，他说在我们的环境里头的爱的移植，整体来说可能比一次心脏移植手术或者一次心脏分流手术，或者不论什么样的心脏手术都要有效得多。在这种方式里，心被允许去疗愈他自己。大家记住这段话是不是非常有意义？对的就是这种人他说的是这种类型的人就特定的这种类型的人，给他一次爱的移植，要比他心脏的移植更有效所以说你明白这个作用有多大。他说此节结束了，我祝你们两个有美好的下午。而再一次的，我加快了那些对健康和活力如此重要的坐标再次每次都强调这个。他说谢谢你。在4点43分，我感觉他是想说出一些要点来真说，而我希望我能将它清楚地传过来。你懂我的意思吗？我猜我说的是正确的。在他迟疑的尝试，即使只是短暂的，自己说出赛斯所说的之后，他补充道他是补充的话他觉得赛斯想传递一些核心的要点，他希望自己能够准确的传递出来他说我还没收到他接着说他就是下面是赛斯说，他并不是说人们不会有时需要那些手术，但当他们需要的时候，他们需要那些其他的东西，以使手术有效。真说赛斯其实还想补充一点，就是说赛斯并不是说这些人如果像前面说的人心脏有严重疾病的人是不需要做手术的，赛斯从来没有这么说过。赛斯说在他做手术把生理上的这个疾病纠正以后，如果他还能够在情感上，在周围的环境中，比如说去喂养一个小宠物，那会更好的使这个手术起到更大的效果这是赛斯的意思并不是说手术别做了去养个小猫你的病就好了没有你可不要理解错了他只是说该做手术做手术，该有什么问题就有什么问题，这些已经出现的问题，那你就在做手术的同时认识到这个问题的根源不在于手术本身，而在于你内心缺爱，你缺少了活下去的勇气。比如说家里有至亲人的去世而这个时候如果你重新找到爱，重新找到这种感觉，你会再次恢复的当我们谈话的时候，真令我明白，他明确地接收到一个家庭宠物会对我们的邻居乔本巴洛大有帮助。他要我一定要令玛格丽特本巴洛铭记。事实如此，他强烈地感受到这一点。真说他并不只是一个一般性的概念。就他们那个邻居就心脏病，记得他前几节说他们家有个邻居心脏病吗？就是本巴洛这个他说要告诉他老婆就这段话让他收养一个宠物，或者让他去领养一个宠物这样对他的心脏会有很大的好处因为他已经做过手术了对，真的意思是说赛斯说的这段话不是对所有人说的这个一个泛泛的概念，他对本巴洛这个人来说是有特定的意义的，所以说他是帮助他的邻居的好了，我们看下一节是1984年3月25日星期天下午4点13分。真昨晚没有打电话，在昨天的信件里，我发现真的神普及版的新封面设计，一个看来很美的作品，我们喜欢它。而我在一封信里发现另一张1000元的支票，捐给真的医院支出基金。我臆测是否任何这些事件他们全部都与我昨天下午在330病房曾相当意识到的那个预期感有关联。我或可补充，昨天我打开一封来自 BBC 的英国广播公司的信BBC 是著名的一个电视媒体
日期是在1月份，我不知道他在家里已经有多久了啊，他4月份才看到啊，3月份才看到。那个制作人想知道关于做一个真的谈真的系列作品的事，也许那是与我的预期感有关联的啊。对，就 BBC 要采访他们，制作一个专题片啊，给真和罗啊，但是应该是没做啊。这时候真已经没有办法了，在他身体好的时候，他都没有接受过这些专业的采访和东西啊，他都拒绝了啊。所以说真很有意思啊，所以说我不知道怎么来形容他啊，但是结果就是他拒绝了几乎一切的媒体的采访和访谈啊，他就闷头写书啊。好处我们就不多说了，但是缺点就是它导致赛斯的影响力没有那么大啊，就是也知道他的人没有那么多，因为他没有利用好媒体这个非常好的媒介，在当时在那个年代80年代70、80年代这个电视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媒体但是他并没有去利用，他也不想利用他还更愿意通过书跟读者打交道他不太善于，也不愿意通过新媒体这种对当时来说电视就是新媒体，跟他的读者和观众进行更多的影响，更多的人读他书的人毕竟是少数，但是看电视的人可是大多数人如果他那时候接受更多的采访和访谈好处就是确实可以让赛斯资料得到更大的普及同时对他的身体也是有好处的。他在更多的这样的媒体上的曝光，就意味着他认可自己，他认同自己的身份，他也愿意接受自己的身份，他很愿意接受采访但是你通过他不愿意接受采访，甚至不愿意在公众面前露面，你就知道他对自我的认可是不够的，甚至是不认可自己的是怕别人知道他的是非常有意思的所以这个点我只是跟大家强调，你看，所以说这个 BBC 想采访他们也没搭茬这事就过去了，很有意思的一件事好，我们接着看下面赛斯又来了。赛斯说：“现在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说赛斯午安，而我们将恢复口授他说接着说，以后我们将更透彻的讨论有关自己，尤其是身体扭曲的概念，它阻挡了自然的蓬勃生机和良好的健康。我们下面以后会更透彻讨论这个问题现在只是粗粗的讨论一下简单的讨论一下这个大杂烩等到后来再深入到这种信念的理由我再告诉你为什么你会有深入进去让我讨论他们阻碍一般幸福的几个方式你们怎么来阻挡自己的幸福的现在社会上很流行开始学某种锻炼学习某种锻炼，健身体操或者各种费力的运动，因此仿佛一般大众必然对身体非常关心。很不幸的，大部分民众对他们的身体都觉得不自在，而不信任身体的自发性、力量和整体的可靠性。什么意思？赛斯说不只是从那个时候开始，早就有了就是大家都会参加某项特别流行的健身运动，好像你不去健身你就不够时髦，你不够流行好像谁都要去搞一个健身不论女的要这个练练瑜伽男的要去健身房撸铁这个包括跑步、健身等等没有问题好像不健身都不算是上流社会这是人士了或者连中产都算不上了但这样的一种观点是十分错误的，是谬误的不是说健身不对不是说锻炼不对，是你的这个出发点不对大多数人健身的目的不是因为别的，是因为他不相信自己的身体，他觉得自己的身体就得经常的锤炼、敲打、锻炼，才能保持一个良好的状态。如果身体不经常锻炼身体的机能就会退化，身体就会进入一个衰变的或者衰退的状态。换句话说，他的底层信念是对自己的身体不信任对自己的健康自然而然就能获得健康这件事儿是不相信的。赛斯一针见血地指出来，
如果你持这种心态，或者你带着这样的底层信念去锻炼，对你的身体没有任何好处。相反啊，你那种恐惧和那种对身体的不信任，反而会真正带来你身体的不适，或者是还不如一般人的健康啊。他们曾经被教育，医学比任何私人对他们自己的身体及其方式的运作都知道的更多啊。他们告诉你，医生比你更了解你的身体啊，专家比你更了解你的身体，运动专家比你更了解你的身体啊，健康专家比你更了解，饮食专家比你更了解你的身体啊，这都是瞎扯的啊，让他们都离你远远的啊，有多远滚多远啊，这是最好的。对你身体的了解，没有谁比你更了解的，你是你身体最了解的那个专家啊，不要相信那些专家给你的这些所谓的这个了那个了啊。我们这里头并不是说我们排斥所有的这种科学和医学的观点，我们这里是告诉你，你对自己身体的这个信心是任何专家都无法替代的。如果你对自己身体没有了信心，你就是寻遍天下的名医来给你治病也没有用。所以这里头强调的就是你对身体的信心要比所有的专家要比所有的那些医学给你的建议都重要啊。赛斯想强调是这一点。我们换句话说，如果你对自己身体没有一点的担心，你对自己身体的健康没有一丝一毫的担忧，你没有必要去健身，你没有必要去锻炼身体，你没有必要每天去跑步做各种运动其实这样的说法其实跟很多的主流观点都是相反的。对，赛斯也不管他就上来就直接指出这个问题。所以说我们再次强调一遍，我希望大家不要误解和这个或者偷换概念赛斯强调的是健身没有任何问题，你可以健身，你可以锻炼都没有问题，你也可以不健身，你也可以不锻炼也没有问题。而这里的问题就在于你是以什么样的心态去健身去锻炼的。你是带着恐惧，怕得病，想让自己身体保持一个非常良好的状态，怕如果不锻炼就不能保持良好状态。你如果持这种心态去健身去锻炼，那你的身体不会很好。相反即便如果你不健身，但是你对自己的身体有着100%的信任相信它的自发性，相信它自然而然的这种健康那这样的话你的身体反而会更健康例子我就不用举了太多了。你如果真正的你是一个客观的人，你去搜索这些最近健身的，不是最近这个太多了这些健身的达人们这些网红们这些甚至是名人们经常的在非常年轻的年龄，比如30多岁就猝死对，这里头我就不具体点名了，这样可能比较伤人，但是大家可能能知道我说的是谁。比如说某明星在一个综艺节目的录制当中，因为大量的运动突然心脏病猝死，可是才30多岁。某著名的健身教练在中央电视台每天早上带着大家健身结果在30多岁那一年自己就率先的身体得病去世了很多很多这样的例子在美国有很多健身达人，全身的那个脂肪比这个什么脂肪含量都达到个位数2、3、4这样的就几乎为零了身体无比的健康，那8块腹肌，肌肉健硕。对，有很多这个最近的这个不是最近的这新闻一直都有经常会看到他们因为意外身体经常在慢跑的时候运动的时候还有一个在打保龄球的时候突然就一头栽倒在地上就各种疾病脑血管、心血管疾病就离世了非常的遗憾和可惜。原因是什么？我这里头我们虽然不了解每一个人但是我们一般来说，他们都是基于恐惧在锻炼的他们内心的底层是恐惧，而不是基于爱和享受去锻炼的如果他真的很爱很享受，那没问题那什么也不为的去锻炼可以
所以说这里头我们再次强调，为什么老子说的这个无为而无不为是这么重要。你不能带有任何目的性的去锻炼，你锻炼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我喜欢啊，我不能说为锻炼来换来我的健康，我锻炼换来我的不生病，锻炼换来我的身体保持一个良好的状态。如果你但凡有这种想法啊，那你锻炼的目的啊就是有为啊，这个有为一定不会带来啊你想要的结果，它相反会带来负面的结果啊。所以这里头涉及到所有人的健身的问题啊，所以说我这里要重点强调一下啊，用什么样的心态去健身，取决于这个健身的效果。人们被教育去信任 X 光显示在他们身体里发生了一个什么样的画面，而警告他们别相信自己的感受啊，告诉你自己不要相信啊，相信 X 光啊，就是如此啊。举例来说，某些公共服务的宣传强调个人能被比如说高血压严重威胁的事实，纵使他们感觉自己极为健康。有些人告诉你啊，你得了高血压了，但他自己没啥症状，没啥任何反应啊，活得好好的。但是啊，科学检测告诉你不行，你得了高血压了啊，然后开始降压药。可是你降了压之后，你为什么高血压？因为你的血液供氧不足了嘛，提高压力嘛，就跟那个水管里的压力提高一样。好，这时候你人为的吃降压药把降压降下来了，那它会再次提高你的压力啊，因为你需要这个压力来保证你血液的供氧嘛。这中间变成了一个死循环啊。对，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啊。所以说你说我不信啊，我不信 X 光，我信什么？我不信我的 CT 检测报告，我信什么啊？这样的说法可能有点不太科学，但是你信你自己啊，你自己可以让你的身体发生改变啊，发生调整。所以说你非要去相信检测结果，而不相信对自己身体的感知。这里头很简单啊，中医对一个人是否健康，中医有自己的一系列的标准啊，非常的简单，我大概想不全了啊，我随便说几条，大概你就看你是不是健康。第一个，睡觉睡得好啊，倒下就能睡啊，这是健康的一个重要的指标啊。第二个就是吃饭吃得很香啊，吃什么都很香啊，就是不会说这个没有胃口或者是没有食欲啊，食欲很好，吃得很香，这个人很健康啊。再一个点就是这个大小便都很正常啊，既很规律啊，颜色、这个形状、软硬都很正常啊，这就很健康。还有个症状就是手心脚心不发冷啊，这个它是微微发热的，就是正常的人健康就是手脚是发热啊，微微发热啊，不是那种发热。然后身上就是你的身体里整个身体啊是发凉的啊。就手脚的温度比身体的温度略微高一点啊，这是正常的啊，身体就像天幕一样啊，带着一丝丝的凉意啊。相比较你的手来说啊，就是说你用的手摸你的身体，应该是身体是凉，手是热的啊，这是一个健康的一个指标啊。基本上差不多了，还有一些我记不得了，大概就这么几个，没有那么复杂啊。如果有这几个指标啊，我刚才说的差不多都已经够了啊，吃得好，睡得好啊，大小便正常，然后身体温度正常，感觉舒服啊，其他的什么精神好那些都不说了啊，你基本上就是健康的啊，你就是个健康的人啊，不用去相信那些检查和指标啊。如果以上这些你有不健康的症状了啊，那你应该注意了啊。所以说身体是非常非常的精密和完善的，当它有不健康的时候，它会提醒你啊，会有各种症状出来的。如果你单纯的只相信这个东西啊，没问题啊，没办法啊。我接着看啊，由于一个非常不幸的信念的一个混合，大众开始这种强力的锻炼项目了啊，强大的又是用力的锻炼啊，这在中医看来是非常不好的啊，大运动量啊，这个有氧训练啊，这个大汗淋漓啊，这种强力的运动啊，在中医养生里认为啊，这种大汗啊，其实是一种损耗，是对身体的一种不太好的一种行为，伤害的啊。所以说我们尽量不要用这个大汗淋漓的方式，偶尔一两次可以啊，但不要形成这种故意的、长期的、强迫性的这种大汗啊。既然他们觉得你与自己的身体分离了，许多人怀疑内在发生了什么，就是
他们觉得自己跟自己的身体是分开的，所以说自己内部发生了什么他自己不知道，需要别人来检测啊。某些宗教信仰暗示身体是不纯洁的，并且是疾病和虚伪的一个继承者。很多宗教告诉你啊，你得病了是因为你有毛病，就是你不是毛，就是你这个什么有业力啊，你有业力是因为你做了什么不好的事了，那身体不纯洁啊。所以说这个没办法啊，往往人们过分狂热的锻炼，以惩罚他们的身体啊，强迫性的惩罚身体，或者强迫身体做最好的反应，因为他们不信任，他们不这样做。他说话很拗口啊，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个语言这么不顺溜啊。他的意思就是说，人们不相信自己的身体啊，如果不好好锻炼它，他就不好好工作。他是想说的这个意思啊，就是必须得好好锻炼它，没事拿出来练练啊，早晚练一次啊，就像机器一样啊，跑一跑，上油啊，才能运转的正常。身体也是一样，我们对身体就像对待机械设备一样，像一个机器一样来看待它。所以我们经常会有这种想法啊，这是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啊。那这种情况你就知道了啊，这是不对的啊，是因为你对身体的底层的不信任导致这样的啊。在许多例子里啊，人们锻炼，因为他们害怕如果不做会有什么后果。举例来说，他们可能跑步以避免心脏病，同时他们恐惧能帮助促进其害怕的最终结果同时他们的恐惧能帮助促进其害怕的最终结果。他的意思是，很多人跑步或者慢跑或者散步是为了不得心脏病，因为很多专家、运动专家、医学专家告诉他这种跑步可以减少心脏病的发病率。好吧，他就开始跑。他跑的目的是什么他跑的这个发心是什么？是害怕得心脏病。你看，他带着这种恐惧的发心去跑步，结果是什么？结果是这些人往往得心脏病。非常的笑话，可笑，对不对？是，你看每天有多少报道不是每天每个月吧都有好几起，是某某某在跑步的时候突发心脏病倒地死亡而且经常是一些年轻力壮的年轻人。你说他不是跑步，他比正常人应该心脏更健康吗？对是的，但是因为他恐惧，在这恐惧的状态下跑步他恐惧的事情往往就成真了。这就是我经常说的用脑创造的结果往往会有这种后遗症对，因为他把事物的反面也吸引来了身体的健康是内在幸福的表现，健康不好也是个表现但是就是你是内在幸福，身体就健康你身体不健康，就是证明你内在不幸福，而它可以达到许多的目的就是身体健康可以达到很多目的，内在幸福也可以达到很多目的。不用说，某些人患了病，却非改变他们的生活环境，他们的活动与环境当然他们也可以患上病，而以强迫他们自己去做这种改变他这里就说两种可能性都有他有的人没有改变环境，也没有改变平常的生活习惯，就得病了有的人因为得了病而改变了自己的生活环境可能他的病也就好了所以这两种可能性都有就是这个不用去说那么多。简单来说就是你内在的变化决定了外在的变化，所以说那些环境和活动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内在的这个变化。他想说的是这个意思就是内在的变化要比你的外在环境和是否锻炼更重要他是强调这个的口授就结束了。让我们看下一节1984年3月27日星期二下午4点12分，珍昨天晚上打电话来，正当我要离开的时候，玛格丽特去探视他了。今天上午11点的时候，我们的律师打电话来告诉我，这个蓝十字保险公司已经同意付给他们的保险索赔了。哇，太幸福了他们担心了将近好几个月的快接近1年的这个保险理赔终于得到了一个完满的结果，就是保险公司同意给他赔他们的医药费了，就是给他这个报销医药费了
之前啊是不给的啊。而你想真在美国啊长期住这样的一个病房啊，长期有这种护理啊，你可以想象啊，这个医药费是天价的啊。但是赔付了多少，他并没有说啊。你有可能是100%赔付，也有可能80%、90%啊，都不一定啊。反正是同意赔付了就非常好。以前是不同意赔付的啊，那简直就是天文数字啊！我几乎难以相信啊，而仅仅对那个消息略微反应了一下。我的确问了他啊，问了律师，他是否知道保险公司会赔80%还是赔100%，而他说他并不知道。如果是前者，我们仍然欠一大笔钱啊。如果只赔80%，还欠一大笔钱啊。那但是比不赔已经好了很多了啊，至少把大头都赔了啊。如果100%都赔，那太好了啊。所以说这是他仍然律师也不知道啊，只是保险公司通知他们啊，已经可以赔付了啊。然后赛斯说对了啊，因为赛斯早在之前就告诉他们，他们所担心的保险问题一定会得到一个圆满的结果的啊，一定会得到圆满。赛斯不只说了一次，我印象中啊，在这个解读的这前面里头说了不下7、8次啊，可能都不止啊。当我一直告诉珍这个消息的时候，他就会带着笑说啊，对，就是当他一告诉珍啊，这个他就笑着说，赛斯说对了啊，赛斯早就这么说啊。在下午期间，他说他从未担忧过保险的问题。我想这个好消息可能尚未穿透我的心灵，甚至当我在9点打这些字的时候，也还没有穿透。今晨在与我们的律师谈过之后，我便回去写梦进化与价值完成了，好像什么事儿也没发生一样。你看他俩的状态都已经非常好了啊。所以这个事情虽然得到了一个圆满结果，他们并没有那么狂喜啊，就好像他们早就知道会这样一样啊。这里头也可能跟赛斯一直在跟他们强调一样的啊，就没有穿透他的心灵啊，就是没有让他们那么狂喜啊，没有那么狂喜的状态啊。不过几个月以来，每天当我去看信箱时所感受到的那种惧怕和预期，现在都开始消散了。你看他每天都会有惧怕和预期，怕保险公司给他写信说你的保险我们拒赔了啊。我告诉珍，昨晚我又有一个长而折磨人的梦，在其中为了不明的原因、不明的理由，我被不知名的男人们追逐过许多房间，我总是逃开，而躲在一个又一个小房间里。但这是个令人不安的梦，像我在大约1周前做过的一个梦。当我在阿尔梅拉边缘一连串被废弃的工厂厂房里迷了路，我仍栩栩如生地回想起那个梦啊，他确实做了一个那样的梦啊，而且是赤身裸体，在厂房里迷路了啊，而且还碰见了一个年轻的女护士啊，他还问人家啊怎么办。我认识到第一个梦的意义，我自己对几件事情的恐惧啊，他是恐惧啊，第一个梦的意义就是他的恐惧。不过我了解昨天啊晚上的梦的意义远比我前一个梦了解的多啊。他说真的视力有进步，在手臂与其他地方的动作也一样。我读加州女科学家们写的2封信给他啊，我想会令他开心，因为两者都强调他的作品的价值，他们的确有帮助。珍自己也读了2节最近的课，而大部分都大步的读过去，比他一向以来做的都好得多。在我告诉他保险的事之后，珍告诉我他增加了动能。他补充说，他现在觉得每件事都将很好。你看，他增加了动能，他现在觉得每件事都将会很好，因为保险的事是压在他们心头的大事啊。如果保险给他赔付，就等于说给他吃了定心丸了，以后的治疗不用再担心啊任何的费用的问题。然后真的赛斯之声很好啊，他的声音非常好。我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啊，赛斯就来了啊，他说赛斯午安，我们将恢复口授。关于你们的保险，在等了这么久之后，恭喜你们。我了解对你们而言，那等待比对我而言似乎要长得多，但我并不担心，赛斯再次强调。然后下面是他俩的感受，赛斯几乎同时觉得有趣儿，又谅解了啊，又理解了他们。在课后，我告诉珍，赛斯说了比他了解的还多，在预言的例子里头啊，他早就预言过啊。
我们要是聪明点的话，我们就应该提醒自己，他的时间感确实与我们的是不同，在我们这方面可能比他那方面涉及了多得多的时间，而这随之又提醒了我几个月前的梦。那个时候我由医院的电梯塔看出一扇窗子，看见保险公司的支票躺在车子的左前轮旁边的沥青地面上。我将那个梦诠释为一个有意义的解决仍离我们很远，却无论如何是在那儿的啊！没经核查，我不记得梦的日期了啊！他就是这个，其实他早有预见，早有预知。赛斯也一直告诉他啊，他说现在口授。赛斯说，我并无意暗示锻炼对良好的健康是有害的。赛斯，我可没说锻炼对身体不好啊，锻炼对身体好和不好取决于你以什么样的心态去锻炼啊，跟锻炼本身的关系不大啊。不过你运动的理由事实上比你真的做运动要重要的多啊，就是你做运动的理由，就是你发心吧，你为什么做运动啊，要比运动的这个效果本身啊要重要的多。这个却是一点不假的，那个理由能够促进你的健康，或者实际上来阻碍它。就是你做运动的理由是让你更健康，还是让你不健康，取决于这个理由本身。你是带着恐惧去做的，只会让你越来越不健康；如果你带着喜悦、快乐啊去做的啊，那就会让你越来越健康，就这么简单啊，跟那个运动本身无关啊。在本书里面，至今我们才刚开始触及涉及好的健康啊或其缺席的许多议题。在我们结束之前，我们希望给你们一个大得多的架构，在其中去考虑你们自己的幸福，以及对任何人都开放的许多选择啊。他说会结束之前给你一个很大的一个架构，让你去考虑啊，你自己的幸福，你对自己的幸福和对任何其他人啊，你的幸福你都有很多可选择的。你可以选择幸福的过一生，不仅让自己幸福，也让周围的人幸福。你也可以啊选择啊过不幸福的一生，这个选择权在你手里啊。我们将讨论一个长久而健康、相当快乐的人生相关联的面向。我们将讨论这个，以及那些涉及了早夭、重病以及自杀的面向，尤其涉及相当年轻人的自杀的问题啊。在这时候，这两个问题我都会谈到啊，好的和不好的啊，这对你来说是一种非常开放的选择，或者是完全相反的开放的选择啊。稍早我们谈到过，所有的大自然表现出的朝向朝气蓬勃、勃勃生机以及幸福不可置信的冲动啊。他说我们早前说过啊，大自然的本能就是朝向了勃勃生机和幸福，它自然而然的啊，不可置信的，它就往那儿朝向了啊。那这种不可置信的冲动，就像是大自然永远是在试图超越它自己，并显然在增加其存在之质量啊，它永远在超越自己，永远在做更好的自己，而且永远在增加它存在的质量、品质啊。这里的质量指的是存在之品质。个别的人也卷入于一个永远不停的增加生命品质的过程里，每个人都是这样，每个人都在增加自己的生命品质。那个生命品质存在于个人经验的所有层面啊，你生命的经验的所有的层面都在增加其生命品质啊。实相是这样建构的，就是我们的世界就是这样构造的，都是在不断的增加其自己生命品质啊，以便每个人在追求这种成就的时候，不会牺牲别人，却以会增加所有人的生命品质的方式去做。在你增加自己生命品质的时候，你不会损人利己啊，你不会伤害别人，反而你会增益别人的生命品质。就是你在拼命的增加自己生命品质的同时，你同时也增益了别人，让别人的生命品质也得到了增强啊，或者增益啊。这就是价值完成的本来的意义，这就是宇宙就是这么建设的，宇宙就是这么构建的，就是这么设计的，它的底层的逻辑就是这个样子的啊。不论你相信还是不相信，接受还是不接受啊，它就是这样来工作，只有这样来运作的啊。在4点22分停顿良久，每个人都冲动地试图成长到他所能感觉到的潜能里面去，纵使当他们意识还不明显
每个人都会冲动的去发挥自己的潜能，即便这个潜能还不明显的时候，他就有这个冲动。比如说，当你突然想学一种乐器的时候，其实这个并不明显，但是很多人会冲动的去做这件事情就是我们会冲动的跃到我们的潜能里头，或者跳到我们的潜能的发展当中去，这是一个本能的东西以某种方式，借由一个存在于许多面向的即刻沟通，每个意识之片段都觉知到另一个片段在许多层面都有立刻即时的沟通。这个立刻即时的沟通指的是超越了时间的沟通超越了时间的沟通。每个意识片段都觉知到另一个意识片段的存在，记住每一个意识片段都能觉知到另一个意识片段，而且是即刻的超越了时间，有点像量子纠缠一样你们的想法自由的流通，世界上的人的想法也自由的流通，是很重要的这是很重要的。同样重要的是，你们个别的身体有良好的流通你们个体有良好的流通有良好的流通。你们对自己的健康的想法，甚至比你们采取促进健康的步骤还重要。这里头再次强调，他说你对自己健康的这个想法，比你要去做这件事情，或者是促进自己健康的那些步骤要重要的多。比如说，你认为自己是健康的，比你要去做养生，让自己更健康这件事情要重要的多。你对外国，你对盟友，你对敌人的想法，也对你如何处理自己身体的防卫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就是你怎么来看待你的外国人别的国家，怎么看待你的这个联盟盟友，怎么看待敌人都很重要。就是你对世界的看法，对你自己身的健康也非常重要你不要觉得不重要害怕他们的国家会被敌人侵略的这个人们，往往视病毒为疾病的敌人，永远快要威胁到他们个人的存在了，存活了那种经常会想别的国家会不会侵略我们这样的人，他也会把病毒当作一种威胁，会想他是会侵占我们的身体。这样的人的思维方式，他就是这样子的在这个国家层面上，他幻想着别人会侵略他，占领他在身体上，他担心外在环境和病毒会伤害他。当然，这种态度并不利于幸福、健康与勃勃生机的感觉，这是错误的不利于这个的虽然医学科技有许多严重的缺陷，但许多人也的确相信医学专业到这样的一个地步，以至于他们没有它也真的无法存活在良好的健康之中他说虽然医学有这么严重的问题和缺陷，但是因为人们过于的相信这些医学，导致到一种如果没有医学人们都不知道该怎么活的状态如果说现在没有了医院，没有了医生，没有了科学体系，很多人会被吓死的他都不知道该怎么活了是这就是一个非常有意思，就没有了现代医学都不知道怎么去维护自己的健康了在本书的稍后，我们也将讨论一些方法，其中你可以对医学专业的信念去加强你整体的健康感，而非颠覆它就是你去加强你身体的健康，而不是去破坏你身体的健康所以说你要用医学的这个信念去增强身体的健康而不是去破坏你的健康。什么意思？就是现代医学它有意无意的其实是对你的健康是不利的，但是你要转变，要把这种医学对你身体这种不利的这种信念变成有利的信念它是这个意思。口授结束了4点34分。整体而言，你们俩都充分启动了架构2，因此它的效应足以有意的出现在你们生活的所有区域里，包括肉体的区域。就说你们俩现在都已经启动架构2了。一旦启动架构2它的这个有效或者好处出现在你生活的所有的方面里，不仅保险公司给你赔钱你的这个课也可以正常的上，然后身体也都在正常的恢复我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
而再一次的，我加快了那个对健康和活力如此重要的这些疗愈的坐标啊。好的，谢谢你。4点36分，我读此节给真听。这是第一次赛斯说啊，那是第一次赛斯说我们对架构2做的还不错，我很确定。而在所有的区域还没有啊，但是罗说，我确定啊，并不做的，别做的没那么好啊，在所有的区域里头还没有，加了个叹号啊。他说真，也许我们正学到了什么呢？我爱你，好睡啊。罗还是很客观的啊。罗说，不论赛斯怎么给我们打气啊，怎么说我们啊这么好那么好，但是我们心里明白啊，我们有些地方做的确实很好，但是有些地方确实做的不够啊。这是罗的一个客观的对自己和真的一个评价啊。好了，关于这部分的内容我们先暂时介绍到这儿，我们下一节啊下一部分再介绍后面的啊。好了，谢谢大家的收听，祝大家都有神奇而美好的一天。